经常买绒线机的都知道，这玩意儿它分6马达跟4马达的哦。那么这两种之间它有什么区别呢？那么今天呢，大神就带大家简单的了解一下。虽说大神面前的这款卓识 AI30，它是一台6马达的机型，但咱们可以通过 APP 蓝牙连接，让它以4马达的模式工作。主打的就是一个我可以不用那2个马达，但是不能没有。哇哦！调试完毕后呢，咱们就可以把它理解为一台4马达的光纤溶接机了。来看一下它的表现。咱们先随便找2芯光纤，然后给它薄皮嘎喽搞里头。然后这2头的操作呢，那都是一毛一样的。光纤放置好以后呢，咱们扣盖来观察一下溶接的状态。光纤推进，放电除尘，然后是对准，最后放电进行溶接。大家的绒线机是不是也都是这样的呢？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再把这台绒线机调回6马达模式，再来对比一下这2种工作模式下绒线它到底有啥区别。随机抽取2芯光纤，薄了皮嘎喽，再给它搞里头，盖盖这回咱们再来对比一下，光纤推进，放电除尘，接下来是光纤的类型识别，然后是光纤的纤芯对准，开始放电溶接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，在6马达的工作模式下呢，它是可以清楚的看到光纤的纤芯的。而4马达与6马达的绒线机呢，最大的区别就是4马达的机型它是包层对准，而6马达的机型则是纤芯对准。6马达的绒线机呢，精度更高，损耗更低，更适合做一些长距离的光纤溶接工作。伴随着科技的发展与进步，现在4马达与6马达的绒线机呢，价格差距也是越来越近了。那么最后，大家是会选择6马达的绒线机还是4马达的绒线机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关注沈阳穿线大神，带你了解更多通讯线路那些事儿。